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！欢迎大家准时收看福喜来的节目，我是钟一群阿群妹。天时进来进热了，按热的天时啊，阿群妹就会动上爱食呀一杯冰冰凉凉又甜甜的饮料。不过大家就伫什么人清凉嘛个，就会清凉变太口呀件事情哦。故说阿群妹非常的推荐大家，假使讲一天动最早，大家就做得泡一杯那个膨桶水，有冇？安尼说下去冰冰凉凉，又唔会变太口哦。故说啊，今日阿群妹就会来收件好，佢喺三兄弟，不过佢也有创立一只血膨桶的一只品牌。好，今日就会来細格來分享佢，所以今日來賓細格來分享，佢好愛嫌大家愛嫌佢小虎哦，來分享小虎分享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。我是蜜蜂阿虎，我是小虎，我看我最细，我那小虎，还有太虎，蜜蜂我是细条的。我今日来了节目来介绍，我看一家做的蜂蜜产品。唔错，就像亚哈后大家天时当中看到的，东江到鸦片就有3种某 Q 用的膨桶，它叫做黄金蜜、贵妃蜜跟龙眼蜜。上来这么个本亚3种，韩国阿 Q 们爱做当中没有？这3种亚3杯分别系乜嘅？都得同大家小介一下嘛。好，那个前面第一杯是黄金蜜。第一杯，对，这一杯叫做黄金蜜。为什么它叫做黄金色、金黄色？是因为它的颜色吗？对，它的颜色是金黄色。颜色是金黄色的。对，它是采集我们龙潭的咸丰草，就是鬼针草，对不对？它是菊科的嘛，所以又叫野菊花，就叫野菊花。黄金蜜。所以它主要清煮野味就是用这个鬼针咸丰草，它敢没很多下公姜，对不对？下公姜就是这种植物，就是你的芦笋全部就看得到那种，你走过去会被粘到它的种子的这种对，放养米脚的。对，古手给按到下公姜，因为它的种子就像那个虾的那个2个螯一样，对不对？对。古手呀就黑黄金蜜，全部都是单一，都是下公姜这种花的花蜜吗？应该是80%。80%，因为我们龙潭休耕很多，所以有一大片的那个地方休耕就会长那种草。所以其实像这个就有一点像是我们 Dino Boy Condo 大家会把它分类成叫做百花蜜，对不对？还是主要是还是有主要的分类。对。所以80%是这个哈公姜亚种臭味，那它喝起来，我觉得它的风味并不是真的特别的甜，没懂甜，它带一点点酸味。对，有一些的酸的米稀，而且我觉得它还有其他的味道，这个就是哈公姜特别的味道吗？对，它像这种蜂蜜，主要夏天喝最清爽。因为它本身比较退火，夏天的话比较消暑了。是因为它是对呀，哈公姜的蜜是采集咸丰草的花蜜的关系。在《本草纲目》来讲，它属于菊花科嘛。菊花本身是对眼睛、明目这一些退火。就算黑蓬去采呀，不同的花就有不同的蜜，对。不同的花就有不同的蜜，那可能也会有一点点不一样的效果。你懂得里面甜在煮那个青草茶的时候，对。其实没会不用呀哈公姜。对，早期客家人呢，他刚饮早期就是会哈公姜去拔一拔，然后那个根部的地方拿去熬汤嘛。没想到做在煮强臭茶，没做在用假的蜜，就做成这个叫做黄金蜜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接下来听一笔，这一杯又是乜嘅？你看呐。杨贵妃最喜欢吃什么？荔枝。对，所以我们这取名就是贵妃蜜。贵妃蜜，所以它就是这个荔枝蜜，对不对？那荔枝蜜给劈起来，闻起来。还是有点酸酸的，对，还是酸酸的味道。那它会有什么特别的颜色，或者是说特别的气味，可以本太家来懂清楚会分讲，这个就是贵妃蜜吗？它喝起来会有点一样，会有点酸酸甜甜，它有带一点野味。对
对耶，很浓郁的那种，很浓荔枝的香气。对，而且它这个真的比较甜呢，跟那个刚刚的黄金蜜对比较不一样，完全不同的口感。古手有跟你讲。比如说像是刚刚那个黄金蜜，广州的推否等后，对不对？那荔枝蜜呢？这个贵妃蜜的部分，荔枝蜜它是维生素 C 比较多，维生素 C 的部分，用于皮肤的水分保养，还有美白，还有它也是蛮温补的。没黑懂，因为荔枝它呀就共身体都会有点燥热，对不对？所以它其实是有点温补的，温补。可是蜜蜂如果直接吃荔枝，它比较燥，太燥热。但是我们是采它的花，就不会这么燥。哦，古手也还有我们的贵妃蜜的噗噗，三好了，那个一比，这就是最后一个啦，它叫龙眼蜜，对不对？对。哎呀，你看就有一些看得出来它的颜色不太一样，对不对？这个色又会很黑，它沉一些。它沉色了，龙眼蜜它沉色。对，比较深的颜色。那闻起来呢？闻起来哦。很明显，要懂清楚，屁起来就会有牛年的味道。青虫啦，它味道比较重。龙眼蜜它在《本草纲目》本身就是比较补肾气，固肾，对，固肾补啦，比较补对。哇，古时候你看哦，某 Q 用的法，我有某 Q 用的 mat， 对不对？就有不一样的花蜜，然后就做出像是不同口味的要叫蓬筒。对。那如果说像比如说东东饮好蓬筒嘎那个柠檬啊，对，或者是说可以加其他的东西呀，那其实要3种 mat 都有某 Q 用的蜜西，那我觉得不一样的味道就会有不一样的特色，那可能也会适合加入不一样的水果或者是其他调配的方法，都得同大家分享一下嘛。首先跟你介绍，像黄金蜜的话，对，黄金蜜适合加柠檬。就是黄金蜜最适合加柠檬。你其他的像龙眼蜜加柠檬的，它会味道太明显，两个会打架。一个牛年的蜜西老雷梦的蜜西，两个都太强了，对。不过我们龙眼蜜它适合加在咖啡里面。你用什么咖啡？我替白糖豆你就咖啡一般人不喜欢加糖嘛。对。蜂蜜本身是单糖，它加在咖啡里喝了不会发胖。古手做的拿来龙眼蜜做的拿来嘎都要嘎比低度，好特别哦。那像是贵妃蜜的部分呢？贵妃蜜它加柠檬或者加一些水果上面都可以，因为它的味道不会特别的强烈，但是它算中间的，懂香懂甜的那种东西，对不对？不过像小虎你刚刚讲啊，某 Q 用的咩像是荔枝嘛，荔枝跟牛眼。就会那天要到时间长油，所以其实采蜜也是要看时间的，对不对？对。不是牛年老荔枝，他们都会卖个时间。3月份大概是荔枝，3月底。3月底。3月底会是。大概中间的话到4月就采到龙眼。黄金蜜是5月份过后，我们从南部回来之后就开始采黄金蜜，就是我们的咸丰草。所以，就像你刚刚讲你从南部回来，所以其实你的荔枝跟龙眼全部黑地台湾它南偏的所采，黑地那一只所采。荔枝蜜在高雄的大树，高雄的大树，采那个玉荷包。哇！吃这么好啊！玉荷包亚的花的花蜜，能够做出来的这个蓬筒它香，对它香。玉荷包比较甜，跟一般的荔枝比起来是会比较甜的。对，那撒下来就会牛眼结束的张正来头叶。采这个咸丰草的花蜜，对不对？不过啊，爱吃到好肉蓬的认真也是种辛苦，有的人是固定的定点式的养蜂，可能附近的有乜个花，加个蓬的就系采用的咩，再来就做出用的蓬筒。不过刚刚听小虎讲的，你是移动式的。对不对？养蜂都是移动式的养蜂，其实这样懂辛苦呢。还是有人要做啦。那你一个月要几久啊？大概1个多月吧。1个多月，比如讲，假使你基本去到高雄，就要低个片待1整年。看它的花期啊，有时候花期提早结束，就提前就要搬了。
古时候里面爱带到给片，还爱固定呀给棚哎。哎，所以有时候就是常常要去看，一个晚上可能要去看一下，会不会被偷走？有这种事情？会哦，现在蜂蜜很贵。哈，古时候会有人偷呀给棚哎哦。对，因为现在蜂蜜很少，很珍贵，整个全世界都缺了嘛，所以蜂蜜价格就水涨船高。古时候真紧爱去固定，迄种辛苦的一件事情，对不对？古时候啊，其实唐小虎按你讲，你给蓬桶来这个采集的时间，差不多就是3月到6月，对不对？5月开始，还是到更后面？大概一直采，看天气啦，气候好就一直采啊。古时候发开的时间差不多就会在春天、然后热天。那其实，在秋冬是不是就会比较少？秋天也有蜜啊。冬蜜很少。以我们龙潭的气候，大概5年没采到。因为其实寒天的时间没有很少花在开。很少花，对。对，蜜源不够，吃都不够，怎么有得采？哦，原来是按呢，唔单像按呢哦，其实连这个采蜜的季节哦，要这非常专业的去判断，因为其实连呀蓬的种类都有它特别的品种，对不对？对。你们养蜂一般大概都是养哪一种品种？我们台湾养蜂一般都养意大利蜂。意大利蜂。对，意大利蜂比较大，它的飞行比较远，就是采比较远。古时候同一般可能后高低度的那个花园里面看到的那种小蜜蜂，那个是中国蜂，那是中国蜂，叫野蜂。古时候采蜜咧蓬诶会比一般的野蜂稍微体型大一点点哦。古时候啊，你看见了呀，蓬头有按到的紫色同故事哈，先休息一下，等下再跟来同大家分享。好，各位观众朋友，欢迎大家又走到福喜来嘅，我係做一群阿群妹。今日節目裡頭愛同大家來分享小虎吼佢學蓬嘅韓國夾嘅蓬桶哦。當然認為講吼，去那邊啊看到有人啲嘅賣蓬桶，唔過我唔知佢係真嘅呀係假嘅呢。有網絡上也係新聞上有教大家當到也看真看假嘅方式。唔過你今日就請小虎來同大家看，教大家看，用嘅真係真嘅呢用嘅真係假嘅，基本上含 TP 準批嘅一個 Hino Boy 前面那個假的假的沒錯嘛，還特別去找這個假蜜。不過其實吼，就啲做項目唔錯，阿權妹一開始要拿起來批看啊，批起來，哇塞，那個蜂蜜味好香，好濃，我真嘅沒有辦法相信它是假的，因為批起來就是有一個蜂蜜的味道，而且香精。啊，原來那是香精啊！韓國蛋糕有含標那個一塊蜂蠟，就是感覺起來，你看這一罐蜂蜜裡面還有蜂蠟，是不是很真實？但其實它是假的，所以其實市面上非常多。因為現在蜂蜜很少，因為成本貴嘛。成本貴，所以就有一些假的果糖啊，果糖、色素香精，天哪，好可怕哦！所以根本要搞太假，生了用来看真看假，就像小虎现在是要来考验我跟考验观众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就来试试看，挑战看看。好，首先我先把这一罐是假蜜嘛？对，我等一下我会先把它倒进去。倒进去之后嘞，等一下我就会把它摇一摇。你看这个颜色跟它的那个浓稠的程度，其实看起来在阿 Q 妹眼看来真嘅冇乜该检查。你看现在是倒真的蜂蜜哦，真嘅那蓬头，你看倒下去就是一样的那种质感，一样的浓稠的程度啊。对于一般市面上的消费者来讲，黑唔黑其实是非常难分辨。很难分辨，因为其实有一些现在的科技进步嘛。做假蜜也是进步，跟着一起进化。它有时候也会掺呐。好呀哈，认真看，到底是哪一罐？
所以这个辨别的方法就是叫大家加，这个只是初步的，对，其中一种辨别方式哦，就会老给搓搓啊，搓啊，对，把它摇晃。蜂蜜里面有很多的葡萄糖、维生素、矿物质，还有淀粉、棉花粉。淀粉。对，我现在要考我们的阿群妹，嘿，哪一瓶是真的？所以你现在后面偷换是不是？好，按呢。因为我头摆有看过，就是要选泡泡有泡泡的。不过按你出锅以后，两杯全部就有泡啊，两杯都有泡泡，这样子，那我选泡泡多的那一罐。泡泡多的。对，就是泡泡比较那一边那一罐，怎么办？我好担心哦。所以说现在要分辨真假蛮难的。对。第一个说泡泡比较多，它现在两个都有泡泡。可是我跟你讲。它的花粉粒、淀粉酶一定是假蜜没有的哦，所以泡泡多的也不一定是对的。对，你要选这个里面有浊浊的哦，因为那一笔是很清澈的，非常非常透彻，是很透明，可以看穿、看过去的。对。不过那一笔它是浊浊的，有一些在纹纹，对不对？所以说它现在可能。里面也加了那种起泡的东西了，以前是摇起来马上就消掉了。对，因为我是刚刚对，所以临时去买一罐。不是 ，he no boy 起妹妹，有时候它可能是用其他的方式。本家给膨筒，对，它是会有泡泡的，有香味的，有香味，就像小虎刚刚讲的，很香啊，进化了。这个其实真正的蜂蜜，它香是淡淡的，香是淡淡的，它并不是很那么的浓郁。对，它这种做假的，它是像香水一样。而且也是有懂电影讲的事情是，比如说像是黑长影懂还有 Hino Boy 买那种手摇杯。非常非常多，不管大间的小间的都有这种蜂蜜相关的产品，有可能，因为这个饮料的成本的关系，是不是很有可能都是加到不是清纯的膨筒？也有可能，也是很有可能，对不对？对。其实，所以说买蜂蜜还是买像农会产销班，对，农民自己生产。小农自己生产的，对，它安全，它安全，因为养蜂的人一般不会去做假蜜了，对，也不想要打坏自己的。对，你卖过一罐假蜜，这辈子大概就下课了。所以啊，其实看膨筒整黑嘎，其实有非常非常大的很多学问。对，没有人讲，像是有人说买了一罐膨筒，唔够起，怎么下面？怎么看起来像是果酱一样变得硬硬的，而且这样挖起来还有一些嘞洒那种结晶的感觉。那这样子又是为什么导致蜂蜜会结晶呢？因为蜂蜜它低于温度低于20度C，它就葡萄糖就会产生结晶。蜂蜜本身单糖嘛，它就会产生结晶。对，古时候温度它大，差不多你刚刚说几度？20度。20度。低于20度，它可能就会结晶。你如果把一个蜂蜜放在冰箱，大概1个月之后就硬邦邦。要用汤匙去挖。对，对不对？很多人会说，老板你那个是掺糖的吗？怎么会好像有糖的结晶，对不对？那个是纯的啦，那没有关系。所以其实我们应该可以说，有结晶的蜜应该是比较有可能是真的了。对，对不对？但是其实也不能排除它可能是真蜜跟假蜜掺杂在一起。因为现在真的是很难分的，很难分别。古时候有结晶，但至少它就有真饮膨筒的存在，对不对？那没有结晶也不一定是假蜜啦，因为它温度不到。还有像南部的朋友啊，像住高雄啊、屏东的，有没有？对，他们都不知道蜂蜜会结晶。所以就是他们完全不知道。哈郎的手才紧张有看过这个膨筒会结晶。对，像我有去高雄展售嘛，南部的客人说，你的蜂蜜为什么会结晶？因为我从北部带下去的。对，对不对？而且其实我觉得结晶的蜂蜜啊，如果我要还原它，告诉公仔呀，我挖了一勺结晶的膨筒，然后用来给还原。隔水加热。可是不能一直煮。就大概60度左右，最多60度，因为蜂蜜里面有非常非常多的酵素，对，你不能一直煮它，太热它会
煮熟就没有营养了，营养会有会减少，会破坏掉，破坏一点点。哦，我们刚才吃的后，跟大家分享阿 Q 会吃到结晶的蜂蜜有一个很好吃的吃法，我会喜欢把它裹到那个吐司面包上，对，那个咬下去还有那样沙的感觉，很好吃。外国人他早餐都是面包加蜂蜜啊。好，原来阿 Q 应该是外国人来着。同那个分享吼，结晶的膨筒其实每周得有浓厚色的风色，对不对？对，像阿 Q 做主持人就用我们黄鸡蜜，就如果结晶的你用含的，对，所有的中药里面都要加蜂蜜。哦，你看看五味药丸，只要是黑药丸一定要加蜂蜜。为什么可以揉成球？它一定要加蜂蜜，因为蜂蜜是天然的抗氧化。抗氧化。对。哇，姑嫂真然迄说膨筒做的养颜美容就错嘅。做对啦。唔但将膨筒做的，小虎其还用膨筒来做这个大家非常时下非常流行的这个醋饮，对不对？蜂蜜醋。对，而且有2种蜂蜜醋。这么该有要2种的上碱的那一片，上茶的那一片。酿造我们都是用蜂蜜，我们家的蜂蜜醋，不像外面的酿法，我们是纯蜂蜜酿造。纯蜂蜜要怎么酿造？就是蜂蜜要让它发酵成醋。对。一般外面做醋，它是用米嘛。先用米醋，对，米醋的方式。发酵了之后再加蜂蜜。哇，冬甜冬厚实，而且不会有非常对刺鼻的味道，它是很舒服。那个自然的酸味让我很想要流口水。对啊，我们那个蜂蜜真的是生津止渴。我们的蜂蜜对，真嘅，古手葱爱共发共冻豆，还有葱狗味哈，葱狗味共发共冻豆就都在生呀，对不对？而且上面还有飘着很漂亮的颜色的花瓣。对，那个是我们台湾的有机玫瑰花。有机的。做得色嘞，冇撒农药的啦。冇撒农药的，有机的做得色嘞呀，玫瑰花，对，我们才可以去做醋啊。因为它里面是泡着，会需要发酵，会让它释放非常多的成分。对，因为玫瑰花现在人压力比较大，喜欢喝一点玫瑰花，舒压嘛。对，女孩子吃了也会皮肤变很漂亮。而且就是你看亚一比这个颜色。还有这个味道，然后再看到上面有花瓣，这个心情就很好啊。对啊，女孩子就喜欢喝这个花。对，这个玫瑰的蜂蜜醋，南腔按呢，那一烘就是蜂蜜醋，单纯的蜂蜜醋。对，它就是用纯蜂蜜去发酵。纯蜂蜜去发酵的。对，然后我们加上菌种，对，去发酵成了。古手很看好，膨筒南腔做的大枪声。结晶的膨筒做的狗面包，韩国还拿来做吃，做的你看养颜美容，心情又做的浓厚，还做的舒压。古时候啊，你看膨筒有暗豆的，也就效果好。其实还有含卡多膨嘅老膨筒的故事，先休息一下，等下再过来同大家分享。好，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又转到福起来嘅，我是综艺群阿群妹，今日同大家来小嘅係小虎，佢三兄弟向下來創立嘅一膨筒嘅品牌吼，剛剛有同大家講嘅，看得當當，看用嘅看呀膨筒嘅整嘅啊，係假嘅啊，韓國啊，你看膨筒韓做得拿來做吃懂貼片，唔單像按呢啊，其實膨嘅真影，我們真的必須要非常感謝蜜蜂。恩赐给令人类做得有暗号的膨筒，甚至除了蜂蜜以外，还有花粉，对不对？这个花粉应用的来说啦，其实我有啲 Nobel 有看过，就是一粒一粒、一颗一颗的，然后懂色，然后有橘色、橘黄黄，还有一点橘绿或者是黄绿的，都有。更重冇 Q 用的色，那个一颗一颗的花粉，对我其实没有办法很理解，上来给黑啲。膨那一种手才采集回来的，你知道吗？昨天同太给他讲一下冇？可以。
因为蜜蜂的话，它什么花它都会采嘛。对，它会去。所以不同的花就有不同的颜色。哦。那如果买到整罐颜色都一样，那你可能是不是买到假的？哦，原来颜色有这么大的学问，我只是随便讲讲，很正经。也有假的。发粉本来就会就是各种颜色都有。各种颜色，因为我之前去大陆旅游，我有看过假的。哦，同一个颜色。对，它色出成型，因为我们蜜蜂采花粉，它不可能每一颗大小、形状、颜色都一样。对。然后在大陆看都长得一样。哦，好，所以其实这个连发粉都有可能有假哎。对，它听说是用南瓜做的。哈？网铺。南瓜。对。然后就可能然后色出成型。磨粉。不是，它把它好像类似色出成型，对。然后一颗一颗都长一样大，颜色都一样。而且因为花粉其实吃起来是有一点点，就是也是像粉粉的，对，跟南瓜味道有点像。哎，你这么说好像是耶，就是有那种植物的淡淡的味道，然后又粉粉的，粉粉的。所以有可能假的花粉可以用人工凤铺，用番瓜粥哎。哈，那其实我们要怎么知道说，除了颜色之外，那蜜蜂是怎么去采集花粉，然后你要怎么收集来自蜜蜂的这个花粉？哦，那蜜蜂去采蜜嘛，对，吸完蜜之后，它会在花蕊里面钻来钻去，钻来钻去，它就会把它那个钻来钻去，它就用手啊，把对毛上面那个绒毛上面，它把它刮一刮，然后放在脚上面。啊？为什么他要把花粉放在脚上？放在篮子上面啊，然后就飞回来了。所以它的是6只脚都会有吗？都会沾到花粉吗？一般都有2只，最后面2只。鼓手捧的 Hino Boy 去采蜜的时候啊，佢就比，啲花啲路转來再去，轉來再去，佢轉到木卡，大概輕巧杯嘅2隻腳，就會各沾一顆花粉。對。是不是？对。哦。那你们一定想过我们怎么把它采集的？对啊，你要一只蜜蜂这样抓着去，这样子把它从那个花粉从脚上这样抽下来吗？不是，我们这个跟国道收费一样，我们也是弄个收费站来。收费站，所以它要先过一个通道吗？因为我们就是蜜蜂的体型嘛，我们就故意的蜜蜂它的体型这么大，对，我们就故意弄个东西比较小。大概比蜜蜂体型刚刚好，对，小一点点，然后它就会很蠕动身体，钻过去的时候，到脚那边就卡住了嘛，所以花粉太大颗就掉下来，就会掉下来，所以它进门要脱鞋子的感觉，对，好，鼓手就按呢，就老花粉把它采集起来，对，原来会按呢。不过俺又有一个问题，这个花粉啊，糖贡是可以养颜美容，对，因为花粉里面很多的维生素的 B1、B2， 还有卵磷脂、钙质、铁质，它有很多，大概在科学统计的有大概几百种。哇，所以有这么多的营养，嘎斯工作的色哈希其实也是不是一种养生的一种方法，对不对？因为蜜蜂采百花嘛，百花的精华都浓缩在我们的蜂蜜啊、花粉、蜂王乳，所以你看我们吃蜂蜜的人都很健康。真的，眼罗黑暗的抵抗力特别好。不过呀，花粉啊，用的色脏它好色啦。好色哦。一般的朋友呢，就是他把它加在牛奶，加到牛奶底度，是不是一样也不能太热，对不对？对，稍微温一点，牛奶啊，或者狮骨粉啊，骨粉里面。也可以跟我们蜂蜜加在一起。普通嘎用哈没做的，早上或者干吃也可以。干吃就像吃南瓜，对不对？有那个花粉的味道。因为那个花粉里面很多的 B 群，如果容易疲劳的人，就可以吃一点那个。你就不用再去补充其他的。对，很多的 B 群啊，维生素、矿物质。可以增加体力、抵抗力，对不对？我们的花粉。以前很多就是养鸽子的会跟我们买，为什么？赛鸽啊，所以要给赛鸽吃花粉，对，它才有体力去飞。
原来啊呢，还够鸽子都吃比人好了。哇塞！所以其实你看，我们就做的底吼，这个花粉真的是补充体力非常非常重要、非常非常好的一个东西。对，除了要发福以外，还有当中一个更顶级的喽，名字就很霸气，它叫蜂王乳。对，蜂王乳阿 Q 猫应该有吃过，我觉得臭臭辣辣的，酸酸的啦。对，其实这蜂王乳非常非常的珍贵，对不对？嗯，蜂王乳以前就很贵了。嗯。一车一了就很贵，因为它一个蜂王才一个巢穴，就一点点东西，就一点点。那个是手工在挖的，手工在挖，一管一管这样挖起来，慢慢挖。蜂巢一个洞就这么小，小小的，对，轻难穿啊，很难赚。顾少你啊，有没有这个蜂王乳的产品，对不对？对，听说有2种，哪2种？胶囊。哦，胶囊跟新鲜的，胶囊跟新鲜的有2种的产品。对，其实我觉得蜂农真的是很辛苦，唔但枪做出按斗产品，然后养蜂的过程也很辛苦。要采集蜂王乳也非常非常辛苦，要规则按辛苦的工厂，唔够谈够。其实小虎你们在改包装之前的通路，其实没有办法打得那么出去，是之后经过行销、经过包装以后，这样有它后的成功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这个包装是很重要。所以同大家分享一下的，做嘛该不会想讲，改变人家就会包装嘛。哦，对对，因为包装漂亮，就像看到就像我一样啦，好不好？像阿 Q 猫一样，长得漂亮，人家看了就喜欢了。顾少，你看做这个像后面那个蜂蜜，3种蜂蜜就做了不一样的颜色，对，然后醋又做了粉红色，而且还做了很可爱的那个 logo， 对啊，对，这也要感谢我们客委会啊，对，我们这包装是客委会帮我们设计的。哇，顾少隐蔽案呢？这个打出去的销售量跟改包装之前大概差了多少？应该差有1半了。1半，多了一半这么多的销量。因为送礼嘛，有时候像我们有接到一些结婚订婚啊，因为蜂蜜嘛，它是甜蜜蜜啊，就代表一个新人一段爱情的祝福。没错，单枪有这个漂亮的礼盒以外，其实还有客制化，就是刚刚小虎讲的这个婚礼小物吗？应该这样说，是婚礼小物，对不对？而且还可以客制化。对，蛋糕含做的印就是娘印名字哦，所以其实还有这个婚礼小物，就像我手上拿的这个。很可爱，然后它里面就是蜂蜜，对，各种蜜都可以吗？都可以啊。然后就是这样小罐，小罐。对，因为其实像婚礼，就是希望可以同大家分享这个新人的甜甜蜜蜜啊。对，所以就是蜜啊，用蜜就是最好的代表，最好的礼物，对不对？因为它是天然的。所以其实啊，你看，彭统跟老彭农彭农真的非常非常辛苦，所以还要想这些行销包装。那既然这么辛苦，中马该一开始会想要投入这个蜂蜜的产业，再同大家讲一下吗？这个我们兄弟投入这个行业也是误打误撞。误打误撞怎么说？因为以前一开始小时候就很喜欢跟我哥他们去抓蜜蜂啊。因为乡下小孩就喜欢抓青蛙啊、抓虫啊、抓笋菇啊，对，所以那是我们小时候的回忆。有一次我们就也是抓了野蜂回来养，还养了，对，这么厉害，想说很好玩啦，把它关在箱子，隔天就飞走了。过没吃，然后养一阵子就飞走了。然后我们的邻居一个阿伯啊，就想说他反正年纪也蛮大的，对，他就想说啊，你养那个不好，一直飞走，叫你养我们养蜂，所以就这样，对，误打误撞。起初也不是养很多，起初可能就2箱开始养，它一直繁殖到10几箱，到几十箱，到几百箱，都是这样有一个过程。所以啊，就是这样误打误撞。不过今年他们还是投入了非常非常多的心血、劳善忙，这样有暗号的成果。故说今天谢谢小虎来同大家来分享后养不卡的捧场哦，谢谢你们。好，没什么，各位观众朋友，时间休息一下，等下田运通欣赏来做运通。